改装排气哪家强哦？找我绝对胜同行。20款的帕拉梅拉抢实现运动排气哦，这个客户绝对是做了攻略了哦，花一个1万多块钱选装了一个4出尾管哦，回来完以后花个小几千改一个排气中段哦，就能实现原厂选装的4万多块钱的运动排气了。这笔账哦，不是一般人能够算得这么清楚的哦，省下了多少钱自己去算一下。排气已经安装好了哦，数据一刷，这个显像就起来了哈。不打勾的情况下，看一下声音是什么样子的哦。打开运动模式。